看一下这个藏獒犬啊，好长时间没见这藏獒了哈。目测这个藏獒得200斤，还是母的。哎呦，骨架真大哈，这个腿，哎呦，我都不敢靠近它啊。但不知道它卖多少钱。市场上好多这些养殖户都没见过这藏獒了。这个卖多少钱？卖2万。我勒个天嘞！你可要少了，可要不能要少。哎呀呀，宁可要多不能要少，咱走吧，2万。这边是发货的托运部哈，我就在这边发货。来看这雪纳瑞吧，这边都是雪纳瑞。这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笼子哈，全是雪纳瑞。咱问这雪纳瑞的价格哈，诶，这个都纯种的哈，这也好看。耳朵都立起来的，哎，耳朵都剪过了，哦，没剪。这2个月份应该大了哈，这个有点串了。我问你老板这啥价嘞？这是母的嘞，这也是母的，哎呦，2个母的。这边是这个应该是公的吧？这个长得也好看，都是纯种的哈，只是没洗澡没打理。老板，这咋卖了？这个1500，我的天呐，这个呢？一样钱，2个母的也是1500。雪纳瑞不错啊，不掉毛，揪一下吧，掉毛吧。哎，它不掉毛了，掉毛。我看这个掉毛吧，这个还不大掉毛嘞。多多少少你揪它肯定会掉点毛哈。雪纳瑞这个1500，这2个母的1500，这是松狮哈，这松狮啥价了？松狮1600哈。你雪纳瑞能便宜吧？这个母的啊，说个最低价1400，最低1400，还涨100，1200能拿呗？这样的1200拿不了了。我估计哈，你要是真想要的话，我差不多1200-1300能拿了吧？应该1200-1300能拿了，应该这母的。这是公的哈，它这几个都不行了，这几个是串儿，这几个一看都串儿。这白色的雪纳瑞哈，白色的啥价？白色1600，我的个天嘞！一般都很少有人养白色的哈，都不喜欢养白色的。白色和纯黑色的基本上是买的人特别少，最难卖，价格还要的有点贵了哈。白色应该在1000左右，最多1000块钱，1200。像这样的有600-700、700-800就能买到了，这个还好看一点。你要的有点贵呗，白色哪有那么贵了？啊，老板，白色哪有那么贵了？白色都700-800哦。现在这老板都是爱答不理的了。现在这个呢，这是波妹太丑了。这个还行，这个但是颜色有点泛黄了，有点泛黄了。整体看还行，这也是个母的。我问一下这个价格，这个有点像小毛驴哈。这个啥价了？我个天，都那么贵吗？1600那不如买大的喽，不如买这个喽。这个还行，这白胡子，这个里发红是那个吃东西蹭的哈，吃狗粮蹭的，这个没事。这个就不行了，这个颜色它有点那个什么，这是身体里面那种锈，身体里面长出来的锈，它不是纯白色的，不是五白的哈，有点泛黄。这2个母的还可以，这个公的，这里面有3条，能买，这个也能买，这个体型比较好，这是五短，这个为啥叫五短？它身体比较短，头大，这个叫五短，体型比较好看，唯一的缺陷就是腿上的颜色、嘴巴上的颜色有点泛黄，白色有点贵了哈，白色有点不太好看。看这边的德牧哈，大狼狗德牧哈，德牧都1000左右哈。
他们家卖的德牧都1000左右。你要是不研究的话，大哥，看这边，这边也是德牧啊，大德牧，看家回来的德牧啊。看这边，这也雪纳瑞吗？也是啊，雪纳瑞。这个除了这个雪纳瑞也出。我看，来关注一下吧，关注一下啊，这边都是边牧了哈，边牧、泰迪、阿拉斯加鸡毛都有啊。